弟兄姊妹平安，今天是2025年的12月29号。今天的经文是诗篇20篇，耶利米书31章15节到22节，路加福音19章41节到44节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来不及了。许多时候我们就像犹太人一样，非常的固执，自以为聪明，实际却是愚昧的，以为自己敬拜偶像就得到了恩典，就如同一般传统宗教的人，他们以为多拜多得保佑，但是事实上却因此而离开了上帝真理的道路。上帝差遣先知使者来提醒他们，但是他们却是一再的以固执回应上帝而失去了机会。来不及了，因为上帝给了许多次的机会，但是犹太人却仍然心里刚硬，自以为是，完全看不出上帝的心意，而我行我素。来不及了，因为错失的机会，却仍然以我最厉害而忽视上帝的提醒。耶利米书31章15节到22节先知的提醒。上主这样说，在拉玛听见了嚎啕痛哭的声音，雷杰为着孩子们哀哭，不肯接受安慰，因为他们都死了，别再哭了。擦掉眼泪吧，你为儿女辛劳不算突然，他们要从敌国回来，你的前途充满希望，你的儿女要返回故乡。我上主这样宣布了。我听见以色列悲痛地说，上主啊，我们都像野性的小牛，可是你管教我们，使我们驯服，求你带我们回家，我们要归向你，因为你是上主我们的上帝。虽然我们背离了你，我们立刻就想回头，你的管教使我们痛悔，我们因年幼的时候的罪而蒙羞受辱。以色列啊，你是我亲爱的儿子，你是我最疼爱的孩子。每次提起你的名字，我就心心念念地挂着你，我深深地爱惜你，我一定怜悯你。你要安置路标，树立路牌，你要寻找你走过的那一条大路。以色列人啊，回来吧，归回你们的故土乡里。迷途的人啊，还要徘徊多久呢？我要在地上创立一件新事，女子要保护男子。来不及了，因为我们完全不知道我们能够得到多大的恩典，也不知道因为我们的固执、愚昧的坚持而失去了多少上帝的恩典。来不及了，所以耶稣基督为耶路撒冷哀哭，因为人的骄傲、固执、愚昧而看不见上帝的救恩。所以说，不见棺材不流泪。来不及了，因为末后的惩罚到了。路加福音19章41节到44节记载了耶稣基督他要到耶路撒冷的时候说的话。耶稣快到耶路撒冷的时候，看见那城，就为他哀哭，说：但愿你今日知道那有关你和平的事。可是你现在那样的盲目，日子将到，那时候你的仇敌要造土垒包围你，从四面困住你，他们要彻底消灭你和城里面的人民，不留一块石头在另外一块石头上面，因为你没有认出上帝拯救的时机。诗篇20篇。愿上主在你遭难的日子顾念你，愿雅各的上帝保护你，愿他从圣殿援助你，从锡安山支援你，
愿他接受你所献的供物，悦纳你的烧化祭，愿他成全你的心愿，成就你一切的计划。这样，我们就为你的胜利欢呼，颂赞我们的上帝，庆祝你的凯旋。愿上主成全你所求的一切。现在我知道，上主把胜利赐给他所立的君王，从他的圣高天应答他，以他的大能力使他得胜。有人倚靠战车，有人倚靠马匹，我们却信靠上主我们的上帝。他们要瓦解扑倒，我们却要坚立不移。上主啊，求你使君王胜利。我们呼求的时候，求你应答。恳求上帝帮助我们能够侧耳倾听主的声音，谦卑顺服跟随主的脚步。求主帮助我们成为好的羊，顺服上帝的旨意。这样祷告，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们。